保温材料数控切割机采用双工位切割技术的核心在于其高度自动化的切割过程。通过预先设定的切割程序，数控系统能够自动完成对保温材料的切割、磨边、打孔等操作，极大地减少了人工操作的繁琐流程，提高了生产效率。同时，该技术采用高精度的刀头和切割装置，能够实现对瓦楞纸的精确切割，保证了猫抓板的精度和外观质量。